日本兵推武力干涉台海，暴露的决策困境几乎无解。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付先少。前一阵儿，东京的民间智库日本战略研究论坛首次举行了关于武力干涉台海的兵棋推演。此次推演包括来自日本和台湾地区的专家，以及美国的前高级职员。虽然我们过去经常听到日本的政客扬言台湾有事儿就等于日本有事儿，但是这场兵推却意外暴露了日本人的尴尬，或者说比较怂。近日参加兵推的几位前美国官员公开了一些内幕，让我们看到了日本在决策武力干涉台海事务时的胆怯与无奈。第一，如果解放军不首先攻击日本本土，日本政府就很难快速做出是否干涉的决策。为了给这次的兵棋推演找借口，日本的智库假定中国袭击了钓鱼岛，但是从中国大陆的角度来看，几乎不可能在武统台湾的时候故意开辟一条新的战线。而且就算是解放军攻占了钓鱼岛，按照美国国务院前日本事务主任凯文·马赫的话说，在这种情况下，我们必须等待日本首相用2周的时间才说出这是对日本的武装袭击。原因很简单，钓鱼岛是中国领土，或者说中日之间存在着争端。受和平宪法的限制，日本无法在本土没有遭到袭击的情况下主动介入台海战事。传统上，日本国内普遍认为美国将根据美日安全条约保护日本，该条约的真正意图是让日本与美国联手保卫自己，但这并不包括武力干涉台海的情况。其次，就算解放军打击了介入台海战事的驻日美军，日本也将面临两难。由于日美和台湾地区并没有建立3边协调机制，如果等到危机开始才建立这样的机制，就为时已晚。美日的这次兵推假定解放军会先发制人的打击美军驻日本的基地，然而日本同样会面临很大的麻烦。一是这种情况可能不会发生，更有可能是驻日美军干涉台海后被解放军报复。日本政府还要讨论在这种情况下对美军的帮助程度，以避免被深度卷入战争，这才是日本人的优先事项。美国国家安全委员会前东亚主席克里斯托弗·约翰斯通强调，美国对日本在防卫日本之外发挥作用的期望相当高，但日本首先会考虑如何避免局势的升级。最后，任何主动袭击中国本土的行为，在日本人看来都将遭到灭顶之灾。美国人同样也如此。约翰斯通说，即便对美国政府来说，打击中国大陆也是一个重大的决定，而日本因为担心中国对日本全境目标展开报复，总会想方设法避免打击中国的本土。如果我们看日本人在武力干涉台海的兵推中的表现，可以用一句话来形容，是有心无胆。过去我们常说日本可能会在中国大陆武统台湾时赌国运，其前提是现在的日本自卫队还是历史上的昭和男儿，而不是平成废物。如果日本不愿意承受解放军全面报复所带来的灾难，就很难真正下场参战，甚至对美军的支持力度也会非常有限。其实日本现在说台湾有事就等于日本有事，完全是在打嘴炮，更像是在鼓动美国与中国干一仗，而自己在一边渔利的一种技巧。如果日本都对台湾有事不紧张，那么让美国大兵送人头就更不可能了。但是等到美国人有胆放手一搏时，才发现日本人早就已经变成了废物，这不得不说非常讽刺。当然，中国大陆仍然会追求使用和平手段来完成两岸的统一，如果是这样，代价最小，效果最好。但是如果我们真的被迫武统，那就一定会准备好将日本打残的弹药，也会把美军干涉的因素考虑进去，并且实施强力的反击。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下，驻日美军遭到
中国人民解放军的猛烈打击是毫无疑问的。对于这一点，日本人可不能有任何侥幸的心理。